罗马尼亚的总统大选原底伫咧初八会进行第二轮的投票，所以可能是受到罗西亚的干扰，用大量口罩操控网络的声量，和民调查部的极端保守派候选人交结自古进入决选。根据因最高法院的裁定，第一轮的投票是效爱自投重新办理。 罗马尼亚最高法院初六宣布，当日进行的总统大选定数无效，原本初八就要举行的第二轮决选，海外投票拢已经开始的时刻，一切作废，爱自投过来。决选原本是由极右派亲罗西亚的候选人乔吉斯古甲亲欧盟的中间派领袖拉斯科尼对决，不过乔吉斯古民调只有个位数，该日情报显示，选前伊的网络声量增加，数千口罩为伊大力宣传，冲出第一高票，怪疑有罗西亚势力背后暗中帮助。欧盟已经要求 TikTok 保留所有相关资料，调查敢有操作舆论。乔吉斯古甲罗西亚拢否认指控。 Este practic o lovitură de stat oficializată. 乔吉斯古若胜选，会改变国家支持乌克兰对抗罗西亚日军的立场，也颠覆现有的亲西方政治，推动国家瓦过亲罗派，秉持主义坚强的中东欧国家。不过，进入决选的另外一位候选人拉斯科尼，甚至民众也无爱看到中选的决定。 Astăzi este momentul în care statul român a călcat în picioare democrația. Nedemocratic și foarte rău că s-a întâmplat chestia asta. 分析家指出，最高法院的裁决会互国家陷入制度上的混乱，引起抗争，归结亲欧路线。现任总统约翰尼斯的任期原本到12月中，即马表示会留任甲新总统诞生。伊也搁一摆表示，罗马尼亚是稳定、安全、搁亲欧的国家，希望投资人甲金融市场安心。公司新闻是会中朋友。